还有我们今天来到网红节的颁奖典礼。没错，我们现在在台北市政府里面，然后我们在等农农，他迟到了。他迟到了。那今天就是我们就派出瓦宅、芭比跟农农来参加这个典礼颁奖，所以等一下会看到你们在上面。真的吗？然后等一下你们要去那里跑吗？第一次吧，好可怕。反正还是要先感谢大家帮我们投票啊。对啊，是要让我们先到我们，让我们今天有机会可以进到这边。对。今天就稍微记录一下我们今天来参加这个活动，没错。我突然有点肠燥症。那等下就派，等下就芭比一个人去。你上去好了，因为你今天比较盛装。你今天穿得很漂亮。对对对对。哎，大家一起上去颁奖，我上去好了。上去没有，大家一起上去。你们一起上去。因为上去一定有代表去领奖。你去。哎，你老大哥，你不能这样。不要。你要带着他们。我是老大哥，所以我要把舞台让给他们。哦，让给新人的。啊，对啊。我有。毕竟我们今天得奖，这是势必要个庆功的概念。我们再去吃海底捞。好啊。可以讲的。反正到时候会被逼掉。对，到时候被逼掉。对不对？大家通常都会说，完全没有想到去感想。但我已经完全想好，就在十几年前我在读戏剧系的时候，我就已经想好，我今天如果上台，我要讲些什么话。首先呢，我要非常谢谢我的爸爸妈妈，然后以及我的家人，我妹妹，然后一直支持着我在做这件事情。那再来，我要非常谢谢我的公司一次方，然后乌娜，然后雪莉、凯莉、小龟 ，AKA 小石，还有我们的老板华伦哥。那再来，我要非常谢谢我所有的团员，立纯、奈奈、芭比、UZ、鬼弟、农农的这些，还有冷饭。是非常谢谢他们，就是我们一起努力，然后才有今天的成果。那当然也要非常谢谢所有的闹粉们，帮我们支持我们，然后投票给我们，这样让我们有这个机会可以进到这个颁奖典礼。这样，谢谢。OK， 哇，拍手拍手，非常完整吧？该谢的人都谢了。哎，有没有漏掉谁啊？我没有漏掉谁，没有，我很想，我昨天就已经在练习。人家都穿礼服了，你怎么穿这样？你看人家都穿礼服了，这样子，然后你穿，他说我颜值取胜哎，好，哈哈哈哈好硬哦。你先摆了，然后他又摆，然后他又摆，啊，没有一个同时的。给大家看一下我们得的奖牌。哎，你们在上面都很腼腆呢。我们本来就很腼腆了，我们是什么？我在上面走怎么样？有，那不错，笑得不错，颜值不错。真的吗？真的吗？只有你穿这么可爱而已。哎，你有特色，你颜值的。干嘛要搭讪人家？完美的告一段落，感谢我们林天杰，恭喜大家！不好意思，刚才连困扰，真的很不要脸。好玩好玩，谢谢，我们是公平的大学。好玩好玩，我刚刚脱单的那一位在这里。我你可以吗？可以、oh, okay, 可以。可以我你可以吗？你可不可以有点矜持？我是这样的。啊，那这样可以。你好烦啊！而且我们没有黏在一起。那他是谁？艾利克斯。你人家是谁？是啊。OK， 那你们加一下、啊。加一下 IG。之后可以一起合作啊。太好了，对，跟美女加，然后再听到美美女。你要不要介绍一下你的？我的频道是 TikTok。艾利克斯的 YouTube 也有，但也是现在还有在讲 YouTube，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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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们是老人，我们老人，耶、okay, yeah. ，
主要是在讲什么、啊？主要就亲子，我在跟我小朋友拍。我在跟我小朋友拍。我在跟我小朋友拍。朋友。对，是小朋友。不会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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OK。好啦，那我们今天参加这活动也差不多结束了。对，非常谢谢我的高中社团老师。谢谢各位闹粉们。哎，希望下次我们参加这种活动的时候，大家都可以到齐。啊，对。对啊，今天怎么只有我们三个？休息休息了。休息可以复习啊。哦，今天为了那一天吗？啊、为了参加典礼、啊。明年我们再一起来。对啊。对啊，但最终还是要谢谢闹粉们，帮我们投票。对啊，那我们就送礼物了。今天只要在底下留言说，我想看龙龙穿芭比这套衣服。好，抽两位。好，我们抽两位礼物这样子。如果这个留言有超过30折，超过龙龙就真的穿啊，二十折。如果超20折，你们有问过当事人的意见吗？那我问你啊，可以吗？对不对？可以。好，我要去吃海底捞了。好，海底捞晚餐。我今天都没吃饭呢。对，今天都还没吃东西耶。用这个结束。好啦，谢谢大家。拜拜。